剪辑的时候，我们经常会遇到需要改变影片的节奏，由慢到快，切进下一首音乐的情况。那这个时候，通常你会怎么处理呢？加个黑幕，或者加个渐弱渐强，又或者……欢迎来到水狗工作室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超级好用的音乐组接和过渡的方式。音效中有一个专门的类别叫做 Riser， 也就是上升音效。那这类音效一般而言，它的音频曲线都有一个相同的趋势，缓慢上升，登顶，速降下来。那在声音设计的时候，我们通常会用 Riser 来制造悬念、制造反转，提高观众的期待值，同时呢，开启影片的一个新的段落。那例如我这里有2段反差比较大的音乐，我们来听一下。前面是一段钢琴，后面突然是摇滚乐了。我们可以看到他们的音乐类型和曲风完全的不一样。那我们放在一起的时候，听起来就会非常非常的突兀。那这里我就随便给大家加一个 Riser 的音效在上面。那我也为你准备好了一些音效，你可以在评论区中找到链接进行下载。这里我就添加一下这个 Riser 的音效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曲线，跟我刚才讲的是一样的，缓慢的上升，然后速降下来。好，我们把它直接拖到我们的2段音乐中间。那这里需要注意的是，第2段音乐开始的地方需要是一个重拍 ，solo 一下 A1 轨道来听一下。那个音的时候，正好是下面这个 riser 结束的时候，我们要把它进行一个对齐。然后我们一起来听一下效果。可以把这个前面的钢琴也关掉，我们来听一下。那这个就是上升音效的作用，你就可以把它理解成用它来启发下一段音乐或者视频的开始。那我们可以再换一段音乐再来听一下试试看。那我们再把 Riser 给加上，听一下看看。那你作为一个观众也会跟着他一起做一个喘气的动作，就是突然间的释放，以此来开启下一个段落。推荐你一定要去下载我给你的这些音效，找2段反差比较大的音乐试试看。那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记得关注我的频道，以及森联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